恭喜宿主，西梦雅攻略度达到 90%， 现在发布任务金屋藏娇，为西梦雅购置一套价格不低于300万的房产，完成后将获得价值1亿的山顶别墅。老王，你知道这附近哪里有现房可以买吗？十三先生，这附近的西岳红府就有，且都是精装房，不过地处黄金地段，房价偏高，应该有51平了。那正好。十三先生，您刚刚加入我们半岛集团，有一个股东会议需要您参加，时间定于后天的上午，你看可以吗？这些都是小事，你安排就行了。梦雅，我们走。您好，有什么可以帮助您的吗？哟，这不是梦雅吗？赵蕊，梦雅，我记得你不是还在江大上学吗？怎么学不上了，来售楼部上班了？赵蕊，我们是来看房子的。哟，你有钱买房子吗？这里可是西苑红府，地处江州市中心，50000一平的价格，而且这里可没有小户型，最小的都是120平的，那可是600万。你身边这男生是你男朋友吗？一副穷酸样，也不像拿得起600万的人啊。小蕊，年轻人们喜欢看看自己求而不得的东西，很正常。那可不是，梦雅呀，这是我老公牛红，红牛餐饮的大老板。你知道红牛餐饮吗？不知道。呵呵，红牛餐饮那可是给半岛酒店供应食材的公司，看你们俩也都是学生，有机会我让我们老牛带你们去半岛酒店长长见识。梦雅，我们还是先看房子吧，看看你喜欢什么户型。好的。十三先生您好，我们现在还剩3个户型可供选择，分别是120、140、180平米的。我要精装修，楼层以及采光都要最好，平方数要最大，就180平的吧。那太好了，8栋801，180平米，4房双卫双阳台，2阳台都朝南，南面就是江州湖，并且装修豪华，安装有全景落地窗，观景一流。小经理，你不用介绍了，这小伙子怎么可能买得起8801？八栋那可是西苑红府的楼王，房价普遍高5000，总价990万，你让这小伙子拿什么买？就是这8801不知道多少人眼馋，红府这一期都交房1年了，仍然还没卖掉，还不是价格太高。西梦雅，叫你男朋友不要浪费肖经理的时间了，我们还要看房呢。行，就8801这一套吧，签合同吧。开玩笑吧，你买8801，你不要让人笑掉大牙了好吧。你这个女人真啰嗦，自己买不起也不要觉得别人都买不起好吧。我看你拿什么买。真有意思，傍上一个中年老男人还很自豪，你这样的女人真是下贱。好，很好，我看你怎么买，你要是买不了可就丢人了。先生，我帮您算一下贷款费用。不用算了，我全款。什么全款？990万？这怎么看也不像能拿990万的人呢。恭喜十三先生喜提801楼王，合同填谁的名字？梦雅，填你的名字。十三，我不能要，这太贵了。填吧，钱我有的是，但是你我只有一个。十三，你对我太好了，我不知道怎么去对待你了，我太感动了。这小子竟然真的有钱买801，竟然还是全款，太气人了。西梦雅怎么会找到这样一个男朋友，全款买180平精装房，还写的是他的名字，凭什么呀？我长得又不比西梦雅差。不行，牛红，你今天也必须给我买，不然我就不走了。赵蕊，你不要无理取闹，你要是再这样我就走了。王总，好的好的，新股东主持的会议我一定准时参加。十三先生？什么十三先生？卧槽，不会是这小子。刘红，你给不给我买？别闹了，十三先生，您莫不是半岛酒店的新股东？是我，你知道吗？原来是十三先生，小人有眼不识泰山，竟敢得罪十三先生。算了，没什么大事，管好你的女人就行。